好似好多謝。咁當然啦，我唱咗咁多年歌，最重要嗰隻歌一定係《上海灘》。呢隻歌令我個事業持續咗40多年，能夠有首招牌歌真係好幸運。我仲記得喺1980年，唱片公司打電話俾我，啊 ，TVB 有套新劇要揾你翻嚟唱主題曲，你1月一定要翻嚟啦。咁於是我翻咗嚟，佢俾。TVB 咧就俾咗輝哥3個禮拜去寫呢隻歌，輝哥咧就用咗2個幾禮拜，最後嗰一晚先至打電話俾阿詹叔喺個電話度 ，Mi so la mi so re 咁默俾佢，跟住講完最後嗰句説話，聽朝葉麗儀11點錄音，詹叔拗曬頭喺度諗，哎靈感一到20分鐘寫好之後有啲疑惑。因為他未去過上海，不知道上海灘頭究竟有沒有狼，於是打電話找查良鎔、金庸大俠，上海有沒有狼架那裡，什麼狼啊，你唱給我聽，唱給他聽，他說很順口，你不要改了，於是就錄了《狼奔狼流》。到1984年我在上海灘唱《上海灘》，才知道原來黃埔江頭是沒有狼的，只是有潮而已。但是真真正正很幸運，能夠有這一首招牌歌，我每一次唱我心裏面都充滿無盡的感激。這首歌帶我去到世界各地有華人聚居的地方，而且來不中它又重播，於是我又有一班很年輕繼續年輕的歌迷，是不是今晚都有一些在這裡謝謝好多謝你們。今晚我就用3首《上海灘》的主題曲，多謝你們這麼多年來給我的支持和鼓勵。《上海灘》萬般情，龍虎鬥。作别了水，别了眼。